啊，来了！大家好，我是小刘儿。大清早上传达说外边黄姑钓的挺好，喊我去钓鱼啊。大清早晨从丈母娘家开车回来了，看看今天能不能有好的收获啊！出发了啊！在这儿。哦，中了啊！中了啊！没上。中了！哎呦！中了！啊，中了！哦，亲眼了！哦！哎呀，第一根不能晃了啊！第一根再留着。狮子过年好今晚，开根了。到前面吃饭，吃个包子吧。哎，看着这风景，吃个包子，钓点鱼真好。哎呀，大背锅是吧？黄瓜。来了！哎，终于来了。哦，开根了，棒打，来了，啊来了，应该跑的是。没有，这上面。哦，来了。黄姑，哦，四姑，漂亮！哎呦呦，你可看看，就在这菜根下，你可看看，飞起来吧！个背锅子。哦，来了。哎呦，别过！哎呀，我来了！哦，又中了！看看是个什么呢？是个大白骨，又是个大白骨。别过！老虎，满哩！一会儿上岸看收获啊！看收获啊！哎呦，两个大黄骨，白骨，再下10疙瘩豆。今天10疙瘩豆啊！哎，老妈的厨艺啊！咸的。嫩啊！